惊一下，讲什么感冒，明明就是掉山啊！哦，考考就好啊。哇，有嘞有嘞，真正有较好啊！顶届向投诉的代志敢解决？嗯，有啥物代志啊？颠倒是你呀、啊！规工伫咧农场，安尼风吹日晒，就算讲哦，你无想要剃地咧啊，啊，若无至少毛巾嘛少安袂。好啦，我知啦，多谢你。唔就好加在今仔日有着煞，才起来看我。啊，若无后一届要看到你哦，唔知搁等到什么时阵啊？哦，啊，既然想要看我，那你随时把你的头壳也起来看天顶，来当看到我，因为我规天我嘛在天顶咧飞来飞去。那你有别讲好话，听起来怪怪。啊，大概哦，在农场做代志，只要有飞人机飞到我头壳顶，我拢有一种淡淡的哀愁。这声音哦，愈来愈远，我就感觉是你离我愈来愈远。有时阵啊，一两个月看无你的人，就无简单见面啊，一顿饭还未吃完，你搁去无用。卡叔哦，卡叔我破病。哎，那别讲话哦。想要创啥？想要逐天安尼甲你烂条条，永远莫分开。细汉，阮爸有带我去算命。算命先讲哦，我以后会嫁予好爷人，做小奶奶享清福。嗯。那做空姐时阵想讲哦，机会足济，结果现在拄着你。算命无准啊。相公无准啊！你想看卖哦，以后农场交予你经营的时阵啊，迄农场愈做愈大，而且你要用我去禾苗兰花研发成功了。我会出赚钱的嘞，到时阵你有出头天啊，对吧？